乔治、佩佩，圣诞节快到了，这是送你们的圣诞礼物，你们快拆开看一看是什么吧。我最想要的是一个火车。哇哦，真的是一个火车站呐，太棒了！乔治，我们一起来把它打开，然后把它拼装上吧。好的，没问题，拼装这个我最擅长了。咱们先来把火车站的候车室给拼装起来吧。接下来就是贴贴纸了，贴贴纸是我最喜欢的，佩佩说。不一会儿就贴好了。可是火车要跑在轨道上啊，乔治心里想，那接下来我就来拼轨道吧。哇哦，很快我们的火车就可以在轨道上跑了。我们来玩过家家游戏吧，我们一起来坐火车好不好啊？这时候呢，他们全家4口都坐在候车室里。火车马上就要来了。哇哦，红色的小火车头，我们一起坐上去兜风吧。出发吧。